报道。持续五个多月的反送中运动令香港的政治光谱急剧转变。周一，香港区议会选举结果出炉，民主派获得2019区议会选举压倒性胜利，取得388席，亲中共的建制派阵营塌方式大溃败，只获得60席。经过24号晚间的彻夜开票，截至到25号中午，选举结果尘埃落定。在452个选区中，民主派的总得票数约 167.7 万票，夺得全港389个区议会议席，占总比例达 86%。 亲共的建制派只取得60个议席，仅占 13%。 民主党取代民建联，成为区议会的第一大党。在反送中运动的大潮之下，香港选举成为变相的全民公投。民主派前学生领袖及首次参选的民主派素人都成功突围胜出，而亲中共阵营则兵败如山倒。选举结果反映香港市民强烈要求港府答应反送中运动的五大诉求。我觉得政府可以从今次这个选举里面呢，就应该要开始意识到，其实一直这样打下落去未必是一件可以圆满解决到今次这个政治问题 的情况咯。咁其实最主要是今次是区议会选举啫，下年有埋立法会选举的话，咁其实是不是要到下一次的立法会选举你才肯真正去听取返这个市民的意见呢？本届区议会选举，民主派取得大胜，拥有压倒性的优势，对日后的香港政治形势影响相当大。最直接的是影响下届特首选战大局，因为民主派将有力控制超过三分之一的选委席位。新唐人记者李博文综合报道。